你今天怎么穿着雨衣来？因为外面雨很大，哦伸展的话会湿，所以还是要穿雨衣，这样就可以让身体这样不会受到下雨。对，骑车也方便哈。对啊，可是重点是呢，我今天其实有查了一些资讯关于黄色小雨衣的故事。哦，今天要跟大家分享。但是呢，我要先把这雨衣脱掉。好，不要等我一下。好，我回来了。穿衣真的超热的，真的都流汗了。好，回到我们刚刚要讲的主题，其实是要讲黄色小飞侠的故事。是，所以我今天也要问 J。首先呢，我还是有查一些资料哦，做功课的。就是呢，台湾其实有一座最高的山叫玉山。对。那很多山友呢都会去挑战这一座山，那登上它的主峰。那在这个登山的路上呢，有一个最后的休息站，就是排云山庄。那这件故事就发生在民国64年的冬天。那当时候的这个排云山庄呢，还是用很简单的木头搭建的一个公寮。那有一个登山的队伍是来自嘉义的，那里面有3个团员。他们呢就相约呢要一起去爬这个玉山的山顶。那他们呢挑战最高峰。对，没错。那在这个路上呢，他们原本是要先在排云山庄先休息一晚，隔天再攻上这个主峰，补充好体力。对啊。可是呢，就是在这个路途的当天，他们在这个南峰的三岔路口，他们遇到了暴风雪。哦，就是要上到排云山庄前。对，上到排云山庄前的这个南峰的三岔路口，他们遇到暴风雪，所以他们就罹难就失事了。失事的当天嘞，这个山庄跌落山谷。对啊，那在这个失事的当天呢，这个山庄有一个管理员姓胡，叫胡先生。那其实他当天是知道他们要来的，但他一直等不到人，所以他就先去休息。可是他在半夜的时候，他就突然听到有那种吹哨子的声音。那种哨子。对，那通常山友他们都会带着哨子。对。那有时候他们突然有一些事故发生的时候，他们就吹哨，让人家可以听得到啊，例如说来找到他。听声辨位。对。急难的时候。对，所以这个胡先生因为声音比较锐利，听得到。对啊，那这胡先生呢，听到这个声音，然后他就看见窗外也有3个灯，慢慢的靠近他想说灯慢慢靠近这个山庄了。对，他就想说是不是那3位那个原本要来的这3位登山客？所以他就赶快起身，就赶快去开门。那真的就看见有3位穿着黄色小飞侠的人，就像你刚刚那样穿。对，然后可是他们都面无表情。他就赶快呢，请他们先到门口的右侧先坐。对。那他就赶快进去拿登记表，但等到他出来的时候，发现这3个人不见了，离奇消失。对，离奇消失了，这件事情很奇怪，很悬哦。然后他们呢，其实后来还有一些人就会都遇见他们，通常都会在下雨天或者是大雾的时候。就是后来有在爬山登山客也陆陆续续都会遇到他们。对，然后呢，在民国78年的时候，有一个救国团的2个团员，他们一样呢是在这个南峰的三岔路口失踪，那他们有被救回来，同一个地点，结果救回来的时候嘞，他们就说他们就是跟着3位穿着黄色小飞侠的人，而且还戴着斗笠，所以他们才迷路。那以后嘞，这个玉山小飞侠的故事就传遍整个登山界。那还有人呢，之前有说过，他们曾经呢跟着这个小飞侠一起走路，跟着他们一起往前走。就他们惊醒的时候才发现自己在断崖。所以我想问说，就是这个故事是真的吗？还是只是大家开玩笑然后传出来的？你是说关于这3个黄色小飞侠是不是真的存在？对。照你刚刚聊到的这些山友们的分享出来的故事呢，听起来像是真的哦。因为有很多的山难、罹难的登山，他罹难之后会有鬼魂嘛？对。那他们会在事故的现场徘徊，这个是很容易发生。因为我们在前面的影集有稍微有提到嘛，就是我们台湾的传统习俗是不是很习惯人在往生之后要请法师啊，或者是和尚们，然后请师父们来那个现场念经超度这些往生者。那所谓超度的概念就是什么呢？就是帮助往生者明白他已经过世了，他们协助他们移居到别的更适合他们的空间去，也许是去阴间，
报道准备再重新转世投胎呀，还是有的去什么西方极乐世界啊等等。但是呢，在我们的高山，刚刚讲的玉山是高山哦，是啊，对，那高山，你看一般的人是爬不到那么高的地方，所以一定是就是比较专业的山友们才会去挑战这些地方嘛。那像这种状况呢，一般车子也是开车也上不去的地方，对，师呢或者是道士，平常也不是在做山友，所以要他们爬到这么高的山去为他们做超度仪式，是理论上是不太可能发生啦。那所以他们的鬼魂就只好还是待在事故的现场。那也就是说，他们就会在山里面无尽的徘徊，比较难离开。所以这个故事应该是真的。那我很好奇的是，为什么他们很多人常说会在大雨啊，或者是雾中会看见他们？理论上呢，鬼魂的存在不会因为大雨或雾气才会出现，大部分的原因是我们的人的阳气在下大雨或者雾气重的时候呢，我们的阳气比较弱。那为什么呢？因为同时会有大雨或者雾气，就是因为没有阳光嘛，对吗？那没有阳光的话，我们可能阳气比较微弱的状况，刚好可能跟这些罹难者的鬼魂共振到，所以比较感受到他们的存在。那也就是说，他们可能平常都一直在那个区域，只是我们是在大雨或者是有什么雾中的时候，我们的感知就是对鬼魂的感知，那时候比较有match到、共振到，波频是相同的时候，刚好会看到他们。那我也很好奇啊，为什么他们都会带人走到那个悬崖边？从你刚刚分享的这些案例来看，他并没有带人走到悬崖边哦，因为我们看到的案例好像就是他们跟在后面嘛。山友们有提到说，黄色小飞侠们，他们有回过头来说，来有来有，兵来有，说跟我一起走哦。他们有这样的案例吗？他们好像都是说跟着他们走，对吗？所以也就是说，这3位黄色小飞侠，他还是在爬山。对，那他是不是就是因为走到了刚刚讲到的三叉路口这边才失足坠下山崖嘛？对，他们只是持续还在爬山，就是还在完成他爬山的这件事，发生事故才走的嘛。那所以他们就是爬到所谓的悬崖边是很正常。那为什么他们要一直一直爬山？那我想问你一下，那他为什么往生前会来爬山？他们应该是喜欢爬山，所以对他们喜欢嘛，对他们爱爬山，然后而且想想看，玉山没有这么容易爬，所以他们一定是爬了很多大大小小的山，然后才来挑战玉山，对吗？那所以他们就是爱爬山的3位好朋友嘛，所以他们，那你说刚刚问说为什么一直在爬山？因为他就是喜欢啊，所以他在往生前就是喜欢这件事，所以他往生后依然在做这件事。还有一个重点是什么？你知道吗？他们完全应该是据我研判，完全不知道自己已经往生了，对，所以就一直在爬山。这样了解吗？这样听起来他们就是蛮可怜的，因为不知道自己死亡，所以一直想要完成这个念头。对，其实大家真的不要害怕鬼魂啊，就是好像大家听到鬼故事都很害怕，其实鬼真的没有那么可怕。我一直想要跟大家分享的观念就是鬼魂不可怕，他们其实很可怜，对，他们不知道自己怎么了。那他们这样的状况有办法帮助他们？可以呀，你有一个方法可以帮助他们。什么方法？就是你下次遇到他们的时候，就跟他们说，提醒他们说，你们已经往生喽，那你们是不是该下山了？然后去跟你们的家人道别，那再看那个去到别的什么空间待，不要再待山上啦。算了，好了，我还记是得跟他们说啊。在平常的陆地上走路，骑脚踏车就可以帮助他们啊。但我不想要被他们跟下山。好啦，
它只能继续变成山里的传说。可能找有缘人嘛。就是看有没有缘人帮得了他们。我们还是希望他们可以安息啦。好，那今天就讲到这边喽。拜拜，拜拜。